所周知，好吧，一个投石可以摸掉他大粉，但是一个娱乐主播怎么可能用技术主播的打法呢？兄弟们，必须反投，必须反投，懂不懂？直接放出投石，这一把非常的紧张，好吧，兄弟们，就直接来一个扎人在这 ，OK， 这个前期的话这么放着，兄弟们，然后就看我们天勇点了，天勇点了防火箭，我们就直接拉过来，然后我们直接给上什么啊？靠，直接来个龙宝断木鞭。对呀，兄弟，这个加农炮一定要点掉，好吗，兄弟们？不点掉的话，我们部队会溜边的啊！我靠，这龙宝这么得劲吗？这么有说法？性感弓箭手，27秒钟时间，兄弟们！我兄弟，你别搞我啊，兄弟，我屌！兄弟们，来个气球，探一手黑雷，逼引出他的陷阱，兄弟。OK OK， 兄弟们，这一波非常的有手法啊！兄弟，我就感谢大哥送的性感盲盒呀！我就大哥这么有实力啊，太有实力了呀！再送一个行不行？我直接拉过来，兄弟们！野蛮人直接进去，三个气球一着滑，兄弟们！我屌，哎，兄弟，我是主播，给个机会！渣男人众所周知，好吧，兄弟们，两个一起给的话，伤害直接爆表，我屌，直接给我爆天命洞，我屌，给我爆！晚安了，兄弟们，我屌，来一发狂暴呀！感谢兄弟们，众所周知，好吧，直接放台标在中间，部队更容易进去，好吧。兄弟们，蛮王开大招，直接开金身给我保住部队，懂不懂？直接提前给上毒药毒他一手，我屌，再给上一发狂暴。不是兄弟，你奶谁了？完了，兄弟们，部队流边了呀，不屌。别，哎，天使，完了，兄弟们，天使被叛变了呀，不屌。兄弟们，众所周知，好吧，兄弟们，天使叛变的时候，好吧，我直接。不是你怎么什么个意思，兄弟？无聊，我是真服了。你这么玩，这么玩，我直接骂人了。无聊，兄弟们，完了呀，废了呀，兄弟们。哎呀，我气死了。兄弟们，完了呀，无聊，直接一星了呀，怎么办，兄弟们？我天啊，这么玩，不，兄弟，你是不是故意的呀，兄弟？兄弟们，他故意的呀，无聊，这天使。我直接给你来一发冰冻，懂不懂？我直接来一发狂暴，给我直接秒掉，懂不懂？直接来一发隐身，给我爆本，听没懂？我屌，完了，兄弟，顶撞、哦，完了，兄弟们，还有44秒钟时间，众所周知，还有44秒钟时间，完全伤不了一点，懂不懂？兄弟们，我屌，35秒钟时间，怎么办，兄弟们？我屌，兄弟们，国服顶级亡灵直接拿捏他性感连弩，兄弟们，这一把门口三星。完了，兄弟们，赶紧给我开波技能呀！我屌，不，哥们，别搞我呀，兄弟，开技能了，兄弟们，时间不够了呀，我屌，能不能快点给我打掉，兄弟？我屌，赶紧的，兄弟，12秒钟时间，兄弟给，哎呦，开我骷髅，兄弟，8秒钟时间了，哥，我没三星过呀。10秒钟，三，直接小六扣一波，兄弟们，直接扣一波六，懂不懂？